出炉的鹅阿珍，涂满蘸料的酱烧小卷，满满一锅的新鲜鱼汤，一份份海产美食端上桌，却没什么客人到场。另一边，嘉义知名砂锅鱼头排队名店，搭好排队路线一样没有人。疫情关系，许多人不出门，减少人与人的连结，店家也祭出应对方法。那每个人限购的分量呢，都是有缩减的。那所以说以加快顾客的这个处理速度。砂锅鱼头名店客人不敢出门抢攻外送市场，网路宅配一样同步进行。位在高雄的知名连锁麻辣火锅想出这个办法。平生你的外带好了哦。主打宅配跟外送订单，下订都能享有折扣。减少连结的同时，也打平疫情，客人不敢消费，店内亏损收支。目前内用的话，大概会减少2-3%左右，但是相对在外带的部分，我们也提升了2-3%左右的营业。疫情风波加重，不少人选择囤货待在家自主管理，但三餐还是要照常吃。店家抢攻外送，宅配商机，希望能度过这次难关。三立新闻廖国雄、徐世勤、李淳彦、嘉义、高雄报道。